哇，这个。哦，宁静的小村外有一个笨小孩，出生在60年代。10来岁到城市，不怕那太阳晒，努力在70年代。发现啊，城市里朋友们不用去灌溉，花自然会开。哦，转眼间那么快，这一个笨小孩又到了80年代。30岁到头来不算好也不坏，经过了90年代。最无奈，他自己总是会慢人家一拍，没有钱在那口袋。哎呀，望着胸口拍拍呀，勇敢站起来，不用心情太坏。哎呀，向着天空拜拜呀，别想不开，老天自有安排。哎呀，望着胸口拍拍呀，勇敢站起来。